其实因为这个通奸除罪的话，就是我觉得他历年来都一直在讨论，可是确实讨论18年来也都没有被通过，是因为真的舆论是反对的。其实舆论有70%到80%是反对的。然后我觉得我们可以很理解为什么舆论，特别是女性，人家告诉你说其实这个是对你女性好哦，你这是帮你这个求得权利，你还听不进去。我觉得那是因为我们要听进去法律人士的道理之前，我们女性或者是说我们反对的人已经被我们澎湃的情绪给淹没了，我根本没有办法听到你在说法律什么，拍谁我不听到，因为我就是要如同这个法官所说的，我就是要情感报复，我就是要满足啊。那你现在来跟我讲说，你们只是为了要满足情感的报复，所以要我们要废除，我们是不允许。这个时候女生的心里就怒起来，女生的就是要报复，就是要，而且至少要找到一个手段，不然我们能干嘛？对，而且哈，你这个你说你判刑法哦，就抓去关，听说可以关1年，对不对？我们身为女性，我们还觉得哈，这个奸夫淫妇只能去关1年，我们还觉得不够呢。对，其实女性真实的心理是这样。对，那女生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心理？是因为真的，我觉得我们的女性在台湾还是一个父权社会下，真的过得太苦了，苦到她们没有办法跳出来去理性的思考法律到底在做什么。为什么苦？因为比如说如果说有这个小三有外遇，你们可以体会那个正宫的痛苦嘛。我就是已经这么辛苦在操持这个家，结果老公非但不尊重我不爱我，还去跟外面的小三乐逍遥，回来对我暴力甚至是家暴，然后在那边哈哈说反正你也不能拿我怎么样，我就是要去跟外面的女人，然后外面的女人再来打电话威胁我说哈哈你就是个没用的女人，所以我就可以把你老公拐走。其实我们女生因为受到这样子的情感的这种压力之下，你说你怎么能要求这个70%-80%的女性去赞成这个通奸除罪化呢？可是我研究到这个历史之后，后来我又发现，哎，怎么全世界现在好像只剩下台湾跟伊斯兰教，还有一点点少数的这个美国的省还是怎么样，才有这个很保守的州。对对对。然后我突然就整个理解到，就是说，所以我们为什么会有70%-80%的民众舆论还是反对这个通奸除罪化，是真的是源自于啊，对啊，因为我们台湾的社会的观念还是没有办法前进，还是落后，而这个落后是因为我们自己没有自信。然后女生确实在婚姻中是太多的不利点了。可是后来我又想说，难道你把男人送去监狱关，是可以关得住他的身体，但是关得住他的老二吗？不行吗？对。我们有那么厉害吗？其实连身体都很难关得住。对，然后我又在思考说，所以我们用刑法来这个来倡导一夫一妻，希望大家可以坚守这个婚姻的忠贞，不要去外遇。难道我们用刑法这100年来下来，我们真的有达到目的吗？没有。显然刑法变成虚设，因为就像刚刚我们已经讨论过了，如果你的老公发生问题，你要生活，你当然不可能让你老公去关。那真的是我们当然很希望小三去关，可是后来其实小三也都没有办法去关，因为那一些真正在执行在判法的法官，他已经觉得这件事情他判不下去了，所以等于我们女生被这个刑法被逼到更无助，明明有一个刑法好像在那边慌张说可以保护我们，但其实我们更没有被保护，这是我看到的。比如说好，你说民法可以要求这个赔偿，对不起再给我1分钟，不会慢慢讲。因为民法你说赔偿，可是问题他们都有拿车马费，因为民法赔偿的问题就在于说他不能够就是保障你一定拿到钱，如果男生很恶劣的他就去脱产了，所以基本上我觉得还是赞成，因为刑法的目的是在保障人家的生命财产自由安全身体嘛。那我们他如果你的老公去外遇，他哪一项有违反这个刑法要保障的？你知道黄医师今天为什么让你讲那么久吗？是因为你是一个非常典型的在2天前依然只是存在情绪的人。对对对对，在2天前他为了上我们节目，他说两天他一直看，一直恶补嘛。两天前来接到，然后他才说哦，他态度2天来他才态度改变。他本来是支持啊，通奸要有罪，一定要有。那这两天一直不断的看资料，所以他才发现说哇，他依然他原来他是那么落伍。对，我才知道到底这样的法律真正保护了女生，保护了，对，就是没保护，它能保护婚姻吗？对对对，应该这样讲。对对对，是刑法239就是通奸罪，它的存在它本来的目的就是维护婚姻，可是实际上它从来没有维护婚姻过，它是让婚姻更撕裂，然后维持一个假壳的，就是有实有名无实的一个婚姻而已。
因为呢，所有的实证的结果就是没有维系婚姻。那如果我们的法律就刑法的存在是为了维护婚姻，那但是又没有这样的结果的时候，那我就回头问你，这个法律设计到底原因是什么？是，可是我也不赞成就是单纯的废除，我觉得处罚还是要，可是可能要有一些更积极的作为。我觉得那个法律人士之所以让民众没有信心，是因为我们常常会觉得法律人士没有更积极的作为。